哎，一首另类那么好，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开门，你开门啊！武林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在录歌呢。哼，录歌，他是谁呀？我是。你这是什么口气呀？她只是我新的女搭档而已。女搭档。我让你唱，我让你搭档。你有病呐！对，我有病，神经病，我已经快疯了。你整天就知道说唱，说唱，说唱，连今天我的生日你都忘了。你顾及过我的感受吗？你有考虑过我们的未来吗？你知道我压力有多大吗？那么好，提笔写出烦恼，写得出是写不出的，却是深情难找。那么好，爱情之花太少，我像风一样的狂妄，拼了命的奔跑。那么好，你我相遇太巧，爱情故事里面我居然做了配角。那么好，从此不再争吵，既然享受不了我的，那就孤独终老。喂，哪位？是我，最近过得还好吗？挺好的。对我很好啊，过得怎么样？我啊，也挺好的。那就好啊，没事的话我就先挂了吧，拜拜。拜。人生无欲无求，欲学却不挽留。我的爱人好像再次感受你的温柔，走后不再回头。我想要个理由，想烟一根又是一根，每日每夜犯愁。曾经我的兄弟，我们不离不弃，为了荣誉，为了名利，你们都已远去。曾经我的朋友，身边有人有狗，名利是非不明不白，我就做了小丑。朋友时间不值，金钱来得太迟，我的生活被逼无奈，你们说我现实。社会上我拼搏，怎么再去生活？你们对我视而不见，我还确实不舍。以前像个悲剧，夜夜都在回忆。盘云战雨，淡出梦想，怎么只是儿戏？每天都在努力，总是让我碰壁。身为一个七尺男儿，怎么轻言放弃？一次次我心痛，一次次我玩弄，你们把我当傻逼，无以无法忍受。一次次我犯蠢，一次次我心狠，心不狠就站不稳。你们说我忘本。